神明老婆吴卓源昨天被爆出与演员朱轩阳在公园火热幽会，陷入小三疑云。茱莉亚喊冤不知情，但遭正宫女友 Cindy 打脸，你确定？直球对决让网友吃瓜，名人也忍不住参一咖。三年前曾与吴卓源合作过的饶舌歌手瘦子，意有所指的写下：“如果你不知道，那你现在知道了。”虽没有指名道姓，但时机敏感啊！加上过往两人疑似不和，就连吴卓源的前闺蜜陈芳宇也加入战局，转发瘦子这篇贴文，直言想开一集 podcast， 但是这样太危险。我的情绪非常的复杂，未爆弹一颗颗啊！再加上小三标签，让吴卓源形象重创。但也有人逆风相挺，网红瓜吉发文表示：“我很震惊，这么一点小事就让一堆人脱粉，根本就是爱不够。我到现在还是能抬头挺胸的说，我喜欢吴卓源。”不过贴文一出，就遭许多网友炮轰。